的教育问题呢，不久前寒门难出贵子这样的议题在网络上引起了热烈的讨论。出身越底层，上的学校越差，这个趋势越来越明显。城里孩子和农村孩子根本是生活在两个世界，底层孩子的学校简陋偏远，随时还可能被拆掉。在大陆新疆喀什的偏远山区，一群孩子们必须走80公里的山路才能够抵达车子到得了的地方，然后呢再搭车去寄宿学校。不过一路上所谓的路就是只能容纳一只脚的峭壁。让我们来看看新疆孩子们艰辛的上学路。是我的手啊，来抓住我的手，这个娃娃胆子小一点。小朋友和随行的大人大手拉小手，每一步都走得小心翼翼，因为脚下所谓的路只能容纳一只脚，而下面就是300公尺深的悬崖，只要一个不小心就会发生意外。不小心跌倒的小女孩擦干眼泪继续往前走，他们都是新疆喀什皮里村的孩子，年纪最小的只有6岁，因为村子连外道路还没通，为了上学他们得先走80公里的山路到车子能够抵达的公路，再搭车到寄宿学校。鞋子为什么啊？那就我在路上我鞋子撕掉了。鞋子坏了是吗？坏了。地上的走的路，找一条好走的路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很喜欢去有些地方。小朋友的愿望单纯的让所有人看了都心疼，就因为当地没有连外道路，让孩子们的上学路好艰辛。